许像你说的朋友而已，你却一再避开我眼睛。如果真的只是朋友而已，为什么他名字你从不提起？他送你回来以后，我常一个人到外头走走，我以为我至少可以相同一个烂理由。他送你回来以后，我假装没有太多的难受，要打仗吗？不要再打了，生命很宝贵，回去吧，好吗？哎，闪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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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报告将军，回使带到。你是赵慧将军，我是卡斯里，是代表我族来给将军送信的。信，拿上来。是，将军，这是我族族长亲笔函件，赵慧将军一看便会明白。你。说给我听好吗？我族长请赵慧将军不要打仗，不要杀人流血，大家坐下来商议，把问题解决，双方和平共处。赵慧将军，不要再打仗了，生命是最重要的。咱们有家人，还有亲爱的人，你也不愿意失去至亲至爱的人吧？他们都在家里等你呢。赵慧将军，不要流血了，不要再打杀了，大家回家吧，放下武器回家去。哈哈哈你回去，你们没有讲和的本钱，要么是一战，要么就是被绞杀。告诉你们族长，两天之内如果不投降，我就血洗回部。不要，将军不要！不要说了，来，在，总头，走。张召仲，张大人到。召回将军。张大人有失远迎啊！站住！张大人怎么了？把头转过来，别紧张，慢慢转身。
你就是湘江公主，快拿下！是，走，抓住他们！陈家路。 去那边休息一下吧。 刚才赵慧将军明明让我们离开了，那个人却来抓我们，好奇怪啊。那个人。 是满清的大官，比将军还大吗？他是皇帝身边的心腹。他是个坏人喽。他替满清皇帝办事，忠心不二。对他来讲，他做的所有事都是天经地义。可满清皇帝派军队来欺负我们族人，那他也是坏人了。他到底是个怎么样的人，我也不清楚。你认识他吗？啊。 我们见过几面。你们红花会是不是要反他？我们红花会反的是满清鞑子。我听爹说过，满人征服汉人的时候，杀死了很多无辜的百姓。满人对我们汉人的蹂躏，一直都没有停止过。我们红花会就是为了要把满人全部赶出去，还我汉人江山。你就是红花会的总舵主。 是，那你就跟我姐一样了。我姐带领我们族的勇士对抗满清，保护我们的家园和平。你不也一样吗？也可以这么说吧。姐姐为了我们族人，把精力和时间都贡献了。她心里常常牵挂着族里的事情，有时候饭也不吃，觉也不睡。你也是这样的吗？我根本比不上你姐姐。 姐姐是我最尊敬的人，而你是我最信任的人。有你在身边，我什么都不怕。祈求真主，让我们永远在一起，也祈求真主保佑姐姐平安快乐。 和陈总舵主回来了吗？我刚才派人去找了。赵慧不可能留他们住宿的，除非被扣下来了。哎呀，我觉得不会吧？陈舵主武艺高强，机智过人，一定能够化险为夷的。好了，别胡思乱想了，咱们开会吧。听懂。 清军呢，大概有50000人马。
我建议断气粮草，这样不出半个月，他们就会埋葬在沙漠里了。要是他们拼命的攻击我们，就不容易对付了。不如趁他们长途跋涉，还未习惯沙漠的气候，咱们来个先发制人，集中兵力，攻其不备。听懂吗？嗯，我同意。 咱们不宜采取防守，应该反客为主。咱们兵分四路，第一路呢，包抄到敌后，断其粮草。他们在这儿必定屯驻大批守军，咱们不必硬碰，反而应该尽快把这条河堵住，使他们缺水。第二路呢，应该……青铜。 青铜，对不起，我想出去。爹，怎么了？不舒服了吗？我心好乱，从来没有这种心乱的感觉，没办法集中精神。啊。 你2天2夜没合眼了，太累了吧？敌人随时都会打过来，就算躺在床上，我也一定睡不着。云后来可以遮住太阳，可是太阳依然在天上。我们要相信镇主的带领。好了，你去休息一会儿吧，明天天亮时我们再开会。 可梅子和总舵主呢？他们都还没回来。他们不会有事的。明天早晨他们就会回来的。快去休息吧。爹，青铜这是怎么了？是不是担心决战的日子近了？嗯，他是为陈家洛而烦恼。陈家洛。 别说话，闭上眼睛。不要偷看啊！没事的。在沙漠里，怎么能不信任相依为伴的骆驼呢？在夜空下，怎么能不信任为你指路的星星呢？ 怎么了？你听，是什么声音？应该是满清大军的号声，怕是要适时出兵了。
必胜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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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们怎么都来了？我们知道你上路以后就赶来了，途中找到了十四弟，还有他已经知道马镇老前辈遇害的事了。是，我师父被那狗贼杀害了，欺师灭祖，丧尽天良。九哥说他来到回部，于是我也一道过来，是要把他杀死。四哥和四嫂和我们兵分两路，他们去西北，我们去西南。这次一定要把张兆仲这个狗贼给抓住。张兆仲，我见到了。他在清兵的兵营里面。十四哥，你放心，你的事就是弟兄们的事，我们一定会帮你捉拿张兆仲。谢总舵主。哦，对了，我们在沙漠上知道穆老英雄驻扎在黑水河一带，而且还在沙漠中见到了大批清兵，所以我们不敢怠慢，一直设法躲避，没想到在这儿和总舵主见到了。总舵主啊，这位是？她是穆老英雄的次女，叫喀斯利，也就是霍青铜姑娘的妹妹了。这位，这些都是我们红花会众当家，我的好兄弟、好姐妹。大家好，青铜姐姐、妹妹你好，我叫新叶。回去我再给你们一一介绍。好，你们看。清军。黑旗队长，您领五千兵马在营外三十里截击清军，阻止他们推进。红旗队长。你派三百快骑，分三队向东北、南三个方向全面侦察敌军的分布情况，一个时辰内向我汇报。红旗队长，报告组长，报告统领。怎么？找到香香公主了？方圆五十里都不见香香公主及陈总舵主的影踪，只见清军在沙漠中集结，停留不动。他们怎么会就不见了吗？要是被赵慧他们俘虏的话，青铜啊，你考虑一下下次作战的计划。一定要确保喀斯利他们的安全。可是，我们现在没有和赵慧谈判的条件呢。无论如何，决战的时刻已经到了，我们完全没有退路了。总舵主，总舵主，外面有很多清兵，我们一时冲不出去啊。外面的清兵可能有好几千人，也就是说，我们暂时冲不出去了。我们暂时守在这儿，以这些土山做掩护。总舵主，他们是不是冲着你来的？我想不是，他们恐怕是为了喀斯利。他们为什么老是要抓我？他们抓你可能是为了逼迫回部就范。你放心，不会有事的。总舵主，穆老英雄的营地是不是离这不远？离这儿大概往西五十里。如果这样的话，我们其中一个人就骑白马去叫救兵。我去。大家别急，现在突围恐怕没那么容易。少爷，我身子轻，还是让我去吧。放心，我行的。好，小心点。七哥，我们做掩护。好，走走。
经派一个人突围出去了。好，赵辉将军，那陈家洛是朝廷重犯，湘乡公主是皇上要的人，你现在故意放他们出去请救兵，是什么意思？我不知道大人您钓过鱼没有，他们呢，就是咱们钓大鱼的饵。那么你的大鱼什么时候才能游进呢？已经游进了，请大人您再忍耐一下吧。啊！这，来，快去通知翠玉皇上救命啊！好。星夜，星夜，青铜姐姐，你怎么会晕倒在我们营地？我，你妹妹和我少爷他们在沙漠里面被很多很多官兵给围住了。你是说陈舵主和卡斯利？对，就是卡斯利。他们在哪儿被清兵围住了？在东边50里的石林里面。你们快去救他们吧！还有我们红花会的弟兄，他们快顶不住了，快去吧！哎，快去召集部队，我去救他们。好。等等，先别去。围着你们的清兵有多少人？有4-5千人吧。那你们呢？8个。围了多久？已经整整一天了。好，我带1000精兵去救他们。哎，不能去。这。你是喜欢霍姑娘还是她？怎么那么亲热的？喂，你干嘛那么好奇啊？你们男人呢，总是不清不楚的。是你们女人太爱一清二楚而已。不行，看着就不自在。我过去问清楚去。喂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又来了？冷不冷？发不发烧啊？哎呀，真是奇怪了，又不发烧又吐不出来，什么怪病啊？卡斯利，七嫂，七嫂怎么了？是不是生病了？没事。哎呀，这几天在路上啊，总是吐，却又吐不出来什么东西。说是风寒呢，她也不发烧；说是吃坏了，她又没拉肚子，真不知道怎么回事。你又不是大夫，这姑娘，我虽然不是大夫，但族中妇女们有一件事情我倒见过不少。嗯。怎么回事儿？怎么了？他说什么？他说我要生孩子了。谁生孩子？他快要生孩子了。七哥，恭喜啊！哦，谢谢。太棒了，七哥，有你的啊！这要是周老英雄知道了，不知道有多开心呢。是。爹。怎么了？可是我们能不能够逃出这里啊？我们会不会死在这里啊？别傻了，肯定没事的。霍姑娘一定会来打退那些清兵的，对不对？对，我姐一定会把我们救出去的。但是星夜已经去了一整天了。没事，小鬼不会有事的。如果没有特殊情况，天黑之前，霍姑娘的军队一定会到达的。七嫂，咱们一定不能，也不会死在这里。别担心了。咱们的孩子会给大伙带来好运的，啊！好，对。为什么？赵慧这个人很会用兵，绝不会只为捉我们两个使者，就派4-5千人去追赶围困。其中必定有诈。卡斯里有危险呐，就算是刀山火海，我们也得去救一趟。对呀，还有陈舵主和红花会的朋友，他们对我们可是仁至义尽呐，我们不能见死不救啊。我是怕领了兵去，不但救不出人，还会死伤无数。青铜姐姐，你要是不发兵，我少爷他可就没救了。我也没说不去救，
少爷只有几个人，清兵却有几千，救兵迟到一会儿，恐怕……青铜剑，我求求你了！青铜啊，发兵吧！哥，赵辉是故意让秦燕从守前秦军包围中跑出来求救的，他一定设下埋伏，就是要引我们上当。清兵只有5000人，我就带他个5000人马，从侧面进攻，打他们一个措手不及，怎么样？爹，你忘了赵辉有一支很强的军队。你是说？ 铁甲军，没错。铁甲军必定在两边埋伏着，咱们这样去救的话，铁甲军就会两面夹击，到时候我们只有全军覆没。照你这么说，小妹和陈舵主他们是死定了吧？好，我带500兵马，我去救他们。救出来，就算是真神保佑我们；救不出来，我就跟他们一块去死。爹，不能白白牺牲。青铜姐姐。 你就行行好，发兵救我少爷吧！我少爷有什么对不起你的地方，请你大量包容。等救出他以后，我让他给你赔礼道歉，还不行吗？你不清不楚，不要乱说。你坚决不肯发兵，你是不是嫉妒了？青铜姐姐，你好狠心啊！ 青铜，咱们就跟赵辉硬拼一场吧。你还犹豫什么？就算是刀山火海，我们也去救一趟。是啊。听我说，人我们一定要救，而且还可以打一场胜仗回来。那你说怎么办？你把令牌交给我，这场仗由我指挥。 那好吧，我交给你。哥，击鼓升旗。红黑两旗队长，你们各领5000兵马，在戈壁大峡谷两旁做埋伏。嗯。哥，你领兵3000，在沙漠这一带待命。我们要在大峡谷和清军决一死战。这是第一个战场。青骑队长，你率领本队所有人马。 到黑水河这个位置，赶快架起一道木桥渡河，那桥的建构要……慢着，那么谁去救人呢？白旗队长，你领2000兵马，从西冲入石林救人。你们马匹要跟轻骑的调换，全部要最好的良马，不许有一匹次等的。你立刻行动，随时出发。领命。白旗队长，你把13000精兵全部调去干那不吉之事，你却派。 白旗两千人马去救人，你到底什么意思？是啊，白旗都是老弱病残呐。你们听我说，我的计划是：你派老弱病残去救人，你是怕无法破解赵辉铁甲军的陷阱？你不想牺牲你的精兵是吗？爹，哼，好，这些老弱病残让我去领，我和卡斯林死战一起。爹，青铜。 真是嫉妒妹妹和陈舵主，所以才……好，我去接应爹爹。站住！军令如山，你要服从军令。你，所有人都要听我的指挥。 一天一夜了，一点消息都没有，我要去救他。你怎么能私自行动呢？星燕受了箭伤，也许正在路上等我们去救他。你这样去身上不多开几个洞才怪呢，管不了那么多了。你不能去，十四弟，别拦着我，我不能让你去送死。九哥，你不能去。可是星燕可能已经倒在路上了，等我们大家去救他了。你只是猜测，可现在外面的千军万马正虎视眈眈。宗舵主。 九哥的担心不无道理。回营离此只有50里，星燕昨天黄昏就应该到达了，而霍姑娘的救兵也应该早就发出了。可是，所以，我们一定要等到救兵到。
没救兵，千万不能轻举妄动。对，有没有救兵我不管，我一定要去救心燕。心燕不一定有危险，可是你现在这样出去就一定死。难道我们就看着心燕受伤，我们见死不救吗？九弟，这里有谁比总舵主更关心心燕呢？对呀，总舵主跟心燕的关系就好像兄弟一样，他怎么会不关心呢？我们这里每个人都关心心燕，总舵主自有他的想法。心燕是吉是凶，现在已经由不得我们。可我知道，心燕一定会逢凶化吉。我知道，兄弟们都不怕死，更不怕为弟兄而死。但现在有两件更重要的事要去做，否则必定死而有憾。总舵主，是哪两件事？第一件，就是要保住周老英雄的血脉。总舵主，天虹带周家上下感谢总舵主的厚爱。七哥不用客气。还有，清军要捉喀斯令，逼回部的朋友就范，我们千万不能让他们得逞。对，不能让妹妹给清军抓去，他们一定抓不着我的。形势这么严峻，所以我们大家更要团结一致，共度危难。大丈夫当仁不让，是之所为。总舵主，我明白了，要是西燕在这里，他也会同意的。回部的朋友随时会到，大家千万不能泄气。霍姑娘何时发兵？救兵呢？怎么样了？怎么一个人回来了？霍青铜，他不肯发兵。没理由的。报告将军，回人兵马已动。好，大军戒备。是。周将军，你的大鱼上钩了吧？张大人，我们此战必胜。赵辉将军，陈家洛和香香公主是皇上要的人，万一他们在乱军之中遭遇什么不测，我看你怎么向皇上交代。张大人，你说的话也不无道理啊。赵将军，快给我50精兵，我先去把那两个人拿住。朕，赵辉将军。好。不会的，我姐不会不肯发兵救我们的。我跪在地上求她的时候，她反而骂我。那咱们是没救了。大哥，我刚怀了你的孩子，咱们对不起自己的孩子。别傻了，天无绝人之路，不要自乱阵脚啊！大哥，七嫂，放心吧，不管怎么样，我们一定会保住周家血脉。十四弟说的对，其实我们兄弟几个早已将生死置之度外了，可是周老英雄对我们红花会的情谊，我们兄弟是绝对不会辜负的。贾洛，我要留在你的身边，你去哪儿我就去哪儿。心燕，霍姑娘还问过你什么话没有？她问我咱们有多少人，围困咱们的人有多少，围了多久了。弟兄们，我们可能有救了。清兵是在拿我们做诱饵。真主，愿你的圣道得胜，打败入侵的敌人，
如今爹不相信我，哥也不相信我，求您佑护，让我们可以打胜仗，让卡斯利和加罗可以平安的回来。真主，请不要对这两个人有任何伤害。如果有事的话，就让我来代替。求您让加罗和卡斯利两个可以永远幸福。既然你把卡斯利造得这么完美，一定对他特别眷顾。求你对他的眷顾，一直到永远。爹和卡斯里不回来，我也不回来了。各位真主的勇士，各位兄弟，今天是我们跟敌人决一死战的时候了。咱们不但要救出香香公主，更要把敌人杀个片甲不留，好不好？好，好。为了我族的生存，这一仗只许胜不许败。愿真主保佑。愿真主保佑，愿真主保佑。我们出发。霍姑娘可能早已看出清兵真正的企图。对。对什么？你看啊，周围这几千清军只要排队挤过来就能把这采薇平地。为什么他们不这么做呢？大哥，你说话能不能直接一点？大家都快挤死了。难道是清兵故意不攻过来的吗？他们一直没有真的向咱们射箭，只是装装样子而已。对，他们故意不攻过来，就是想拿我们当诱饵，引回民救兵，自投罗网。霍姑娘早就看出来了，不肯上当。她一定有其他的办法。我们还对她起疑心，真是错怪她了。那我不是错怪青铜姐姐了吗？总舵主，清兵杀进来了。是张兆仲这个狗贼，弟兄们，抄家伙！冲！陈总舵主，我奉皇上之命，请香香公主回京，请让开！欺师灭祖的败类！张兆仲！撤！给我追啊，追！穆老英雄，你来得刚好。陈总舵主，马司令，我们来救你们来了。撤退！全部撤退！
穆老英雄，卡斯利，伽洛，你在这儿站了一整夜吗？睡过没有？累不累啊？你们也没睡啊？记挂着姐姐睡不好，早就醒来了，所以和爹到这里来看看。穆老英雄，霍姑娘一夜都没有消息，不知战况如何。如果穆老英雄允许的话，我们红花会众兄弟。 也可以组成一队，上阵杀敌，请穆老英雄发令。啊，陈总舵主的美意，老夫心领了。你保护卡斯利，深入虎穴，出使清军军营，穆老英雄还没来得及答谢你呢，怎么好意思把你们红花会的英雄们卷入我族的战争呢？穆老英雄，千万别客气，为了回部朋友，两肋插刀，我们义不容辞。伽洛，沙漠的环境。 有时比千军万马更可怕。你们不熟悉沙漠，贸然出战是很危险的。可霍姑娘她啊，真主会与青铜在一起的，不要过于担心。是哥哥。爹，陈道主，阿斯里，感谢真主你回来了。哥，你还好吗？好。 我们把召回的大军呐、打得屁滚尿流，他们一直向北逃窜，如丧家之犬呐、霍姑娘她怎么样了？几片落叶，孤单的很绝对。 九月的风让心很累，我走过分手那天的结尾，纪念我深深爱过的人是谁。爱像这纹印在心里，真的很美。应该忘了你，可是。 却不会，别再问我哪一天才能学会。
些向往。